大家好，我是 Hildy 的 Jongmin，我是 Hildy 的 Emily。今天为各位介绍在网络上询问度非常高的全新商品 EXOT。EXOT 是什么呢？我们现在就来开箱给大家看吧。喜力德在下半年全新隆重上市的 EXOT， 使用1颗 Neuron 电池即可驱动吊挂17公斤的重物哦，减缓长期使用工具对于手臂造成的疲劳感。另外，我们还有针对重型的凿破机，还有电锤钻，设计出这2个简单的配件，让喜力德的工具可以跟 EXOT 结合得更紧密、更平衡。像是这一台 TE800，让我们来看看如何操作吧。那我们就来实际吊挂看看吧。首先打开电源键，接下来将挂钩下放到可以触及到工具的地方。接下来我们就按上升键，将工具抬离工作平面至适当的高度。记得工具抬离的时候，双脚一定要站稳哦。这样子就完成啦。OK， 今天的新品 EXOT 就介绍到这边。如果想要了解更多的话，欢迎到我们的官网了解更多，或者是在底下留言。那我们今天就到这边喽，谢谢，拜。